Hello，大家好。我们今天在这个龙天宫这里玩。这个龙天宫是华人的这个建的这个寺庙，很漂亮的，很大。它是位于这个圣菲尔南多的这个市中心这里。前面我们站在那里，那个台上就可以直接看到大海，哇，视野都是很好的，在山上，哇，建得很气派哦。你看这个匾，哇，都建得很漂亮的啊。我们去看看那里面。这个观音像呢，这个是我们那边寺庙，观音就是宋的那个观音嘛，就是一个神话世界里面的一个神仙嘛。观音，不是那个《西游记》里面有观音。我女儿《西游记》都不知道了，然后你看这里呢，都是荷花呢，哦，荷花开了呢，荷花，哦，喏，挺好看的，还有这个塔，这个，这个塔为什么要这么小，人都不能进去？那这种就是也像一个模型一样的呀，这个啊。这个神怎么这么小啊？它也是这个一个菩萨呀，这里呢有十八罗汉的，这个是不是十八罗汉？十八罗汉是什么？十八罗汉就是那个，也是那个神话故事里面的，就是十八罗汉，十八个神仙啊。十八罗汉，对，是十八罗汉。来，这里小心啊，小心啊，来，这个就是八卦亭了，在这里。爸爸，你看，还有个八卦。你看，风景很好的呀。我发现什么了？什么？菠萝蜜，你看，哦，这么多菠萝蜜呢，哇！你看是不是？是的。菠萝蜜，哇！罗，这么大的。哪里啊？罗。哦，菠萝蜜。这么多菠萝蜜呢。这里还有一个洞。是的。哪里有洞？这里啊，哇，这么多，原来这个是菠萝蜜树了，哇，真有意思，哇，这么多，王子下去，这个好像是公元1978年建的，好像啊，然后这里写的1978呢啊，对啊，中下古。什么吉什么这几个字我还不认识呢，这个哦冲下是吧，还有呢这个谁进献的呢，这是繁体字我们还不认识啊，一下子还认不出来。这个是一只龙，两只龙，双龙夺珠。哎呦，华人还是蛮有钱的哦，建这么大一块场地，建得这么气派啊、哦！那老华侨还是蛮有钱的，哇，好气派呀！这块地要好多钱能买下来，而且位置这么好，看这个市区里面，这里的位置也算好的，开阔的啊、哦。对。好，我们到上面去看看，走。我们戴一下口罩。
接就看到海了，这里视野很好的啊、哦，这地方哦，真开阔。那这里是龙天宫内部的，哇，真是很漂亮的啊、哦，天地辉煌。这里应该是抽签的吧，抽签，抽签上签，算命的吗？算命的，这个顶上多漂亮，你看，对啊。这边的好像都是华人捐的呢，这个寺庙都是这些华人捐起来，这么多华人，哇，这边华人好多啊，啊，是不是很难得这里华人好多？你看这么多，哇，原来这边华人是很多的，他这里还有个这个董事会呢，第24届呢执行董事职员表，啊。